非常欢迎五洲帅哥杂志的社长一行到我们北方的城市长春。长春是吉林省的省会，我们这个信鸽协会是1984年正式成立的，距现在已经有32周年。我们的现有会员有3500，包括各县区。长春市本机销售竹环的数量能达到1年19万。我们现在呢，共有一个本级信鸽协会，是连续10年全国的信鸽先进单位，也是吉林省长春市的10家优秀单位。尤其是改革开放这些年，我们这个信鸽产业有了叫突飞猛进的发展。现在呢，我们长春市有4个赛鸽俱乐部，3个赛鸽俱乐部。虽然我们吉林省和长春市在全国在经济上是一个欠发达的这么一个城市和省份，但是呢，我们的信鸽产业应该说是在全国是不落后的。特别是呢，在参加全国的信鸽比赛乃至工棚的比赛，我们的入赏率都是在全国名列前茅。全国的比赛最高端的比赛能达到5%到10%。全国的歌友、观众朋友，大家好！五洲赛鸽团队来到吉林省省会长春市，采访到长春市信鸽协会。坐在我右手边的是长春市信鸽协会的主席包建明，包主席。坐在主席的右手边的是长春市信鸽协会的副主席李继红，李副主席。刚刚你提到，就是我们长春市信鸽协会是10大的先进单位，还有优秀单位，这个是怎么来的？这是呢，就是说，准确地把握信鸽的发展方向。另外呢，就是坚持以人为本，打造诚信协会，淡化赛鸽的博彩，普惠呢这个草根会员，形成一个会员的这么一个普及性。就是说呢，使这个长春市这个信鸽呢，在普及的基础上，能不断地迈上一个新的台阶。在这个过程当中，包括呀、60岁的会员免费入会呀、包括女会员交疙瘩都不用排队呀。我们坚持以人为本，解决了很多这个老百姓看得见摸得着的问题。而且呢，我们的多数会员把长春市信鸽协会确实当成了一种信鸽之家了。不只是在办会，对，替会员都设想的啊，对，很多。其中呢，有两个广大会员最满意的，就是当全国这个赛鸽遇到这个禽流感，我们就是说，全力以赴的，这个通过源头上的参与，保护会员的合法权益，使我们这个会员鸽子不受到任何伤害，不受到任何损失。由于我们这个信鸽协会，就这个和市政府有机的结合，就是把我们这个信鸽很好的保护下来了，使他们不受到伤害。当地一个社区的主任都要问一下子，你是不是信鸽协会会员？你是信鸽协会会员，你就可以养鸽子；你不是信鸽协会会员，你就不能养鸽子。就是我们是信鸽协会给会员做主把关了，避免的这个会员的遭受一些损失。比较第二个呢，就是当时呢，我们这个城市非常这个迅猛发展的时候，北方的城市叫空中三小，就是在空中啊四大烂件。但是呢，你只要是信鸽协会的会员，保证你这个信鸽的合法权益就不受到伤害。你别的可以扒，但是呢，你信鸽鸽棚，你有信鸽这个啥的，你不能扒。这个呢，也是从源头上参与。你像这些事儿，确确实实的、真心的为广大会员服务了以后，广大会员对我们都是非常认可的。他绝不是今天你搞几次比赛呀，搞几个啥就啥。你应该呢，就是真心真意的为会员搞好服务。另外呢，更主要的，协会要站在会员这个角度，保护会员的合法权益，不受到侵害。我们这样子有很多的，不只是赛事这方面要去兼顾，还有这个会员本身的权益上面，也是要去照顾很周全。可以介绍一下，要有多少的你们的组织架构，让要多少人在服务这些会员？我们呢，整个呢裁判员队伍，国家省一级、省二级、省三级全口径的裁判员队伍呢，我们能达到30人左右。驻会的管理人员将近10个人左右吧，其中呢包括有4判长、这个裁判长，下设3个委员会，其中呢有竞赛委员会。竞赛委员会呢，它主要是负责裁判员队伍的管理和这个是个比赛的组织。总裁委员会它主要呢是负责的按照这个体育法的规定，这个处理一些纠纷呐、这个或者弄虚作假的这些东西，还有一些这个处理突发事件的管理人员，包括这个重大伤亡事故啊，我们有定点的医保部门，有我们聘请的律师，我们还有呢防疫人员做防疫管理。我觉得我们基层协会这些问题都是比较全面的，而是广大会员也是比较认可的。长春市是属于这样怎么样一个地形？长春乃至吉林省是在中国的东北，我们的赛线呢
在全国是黄金赛线，赛线呢是平原，全是平原，没有什么高地，所以说呢，一般的出分数，全国的比赛、国家赛出分数都出在我们这个吉林，赛线比较优势。我们还有一个优势呢，就是我们是全国的黄金玉米带，玉米是鸽子的最好的食粮，所以说呢，它这个饲料粮呢也比较好。另外呢，我们还是呢这个全国的杂粮生产基地，这个杂粮啊，在我们全国也是最好的啊，包括各种豆类啊。所以说呢，它这个赛鸽啊，在地理位置和这个环境上都是得天独厚的，气候是一年四季的，四季分明。从立春开始，一般2月份到5月份这个期间，我们春季比赛的时间呢，是从3月份开始巡逻啊，到4月份正式比赛，到6月中旬千公里比赛完了以后就结束了。秋季呢，是从8月末立秋以后开始巡逻啊，从9月份开始到10月中旬结束了。那您刚刚提到，就是气候是属于四季分明，冬天也是会遇到下雪啊，对，零下几度，最冷的时候现在已经达到-26度左右吧，那时候也已经过了我们比赛期啊，已经都过了比赛期，都避开比赛期，所以我们这边主要打的比赛就是春秋这两季，春秋两季。长春呢，根据国家的赛制，结合了一些自己的实际情况。主要是呢，春秋两个赛制，春天是从3月份开始，第一场赛是热身赛，热身赛主要的目的是检查的通信设备啊、通信设施啊、比赛的器材各方面有没有不好的现象啊，都这热身赛检查一遍，完了开始正式赛，就是从100公里到150公里、230公里到300公里、到400公里到500公里。到春天还有个国家赛，春天的国家赛是一般都是在5月，我们把鸽子拉到锡林浩特去。国家赛参加这个羽送啊，也都在1000到2000之间的不等。完了，这个到5月20号就报主席说的，我们有一个资格的特色吧，有1000公里的比赛。春季的你们是有限制鸽龄吗？没有，都是就是咱们自己的鸽协。就那个环号，在这几年之内的后段，近4年、都可以去参赛。参赛春季，但春季也有个别的像定的大奖制啥的，那就可能交这个赛制里3关赛、4关赛。嗯嗯。4关赛前3关呢，可能是短距离的，包括230、180、300公里，这里可以设个大奖。完到是从300从那起就400、500，国家赛。还有1000公里，对，中距离的中距离的关赛，中距离的一个国家的，就是我们长春市的一个大奖赛。你讲的这个关赛呢，有2关，有3关吗？3关，4关。那你们是一个礼拜一关还是？基本是按一个礼拜一关。刚刚有提到这个1000公里的这个比赛是一关赛，还是有晋级才能去参加1000公里比赛吗？还没有说淘汰制。2009年有一次就是1000公里，当天间隔。几点吃饭？早上4:50。那你当日规是在几点间隔？不到6点。不到六点，下午。最多的一年回来14元，有3年当日规是吧？有，在全国都是很出名的。当日规是算超速吧？超速它不是超速，因为它的时间算的分数大概是在900多。你们那个天亮的早，所以是你对对对，天亮早亮是日落吧？秋季比赛吧，大部分都是一些当年的幼鸽，根据我们长春市的这些卖的竹环呐，大家套的一些大奖，大奖呢我们有50，有100，就是一个鸽环，这限量的在1000、1500吧，完了还有20大奖，就是不限量，就大伙随意可以买。秋季有1000公里的吗？没有，秋季就没有了，因为它是幼鸽，也是幼鸽，这是另外的，时间不允许，因为呢这个长春这个地区啊，最大的特点。就是10月中旬就已经都下霜了，甚至有的时候10月中旬都下雪了。这个很传统，这个1000公里比赛就是一年就那么一次而已。对，一年就一次。那你刚刚提到，就是说你这个秋季的比赛的语速就相，因为是幼鸽比，所以说相对的这个语速就比春季的来的比较多一点。多，因为都是这当年，都是大奖。就我们这个设计的吧，非常合理。我跟你讲，为啥叫汇集草根会员呢？我们不搞那种经营赛，因为协会呢和这个俱乐部有本质的区别，我们就是为会员服务。就是说呢，我们设计的这个东西吧是非常科学的，就是录取10%，你100个脚环就录取10个，1000个脚环就录取100个，2000个脚环就录取200个，录取率是10%，是非常科学的吧？这是第一个。
第二个问题呢，从第一名到最后一名，这个是我们长春的一个特色，都是这些钱。哎，你冠军也是这些钱，你是最后人录取那个100名也是这些钱。我的定位是什么定位呢？就是我再说的直白一点，我这个定位和你们台湾那边呢，就是确实有本质区别了。怎么叫本质区别呢？我就是说，在歌的这个比赛过程当中，我要达到5%的人以歌养家，15%的人以歌养歌。所以说呢，他广大会员嘛就有积极性。那就是说，像有你俱乐部就不一样了。你俱乐部的冠军鸽子可能得10000，你那100名你可能10块钱你也得不着。我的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市信鸽协会的定位就是为广大会员服务。我觉得就是从我们长春市的实际情况出发，最后老百姓还是愿在吃果。单关吧，它有奖金，我综合排名的时候，按分数几关一加起来，综名综合时候还排名。这个很多这个草根歌友啊。他就很有积极性。市会的宗旨就是牢固地为广大会员服务的，绝不会是为精英和少数的大户服务的。你是为精英为少数大户服务，这个市会它就没有生命力了。所以说我们的这个设计就是要设计这个让广大会员他都有充分的积极性。这是我们定位宗旨是比较明确的，也是我们长春市性格的特色，一个特色，对长春市都市的一个发展。歌友的要经营，我们对未来有什么样的计划展望？我就希望我们的信鸽产业的发展健康有序，目标明确。最核心的问题就是抓好顶层设计，顶层设计把它搞好了，我们下边呢就可以大张旗鼓地干，避免在社会上造成一种这个信鸽比赛是一种赌博，信鸽比赛是一种偷税漏税。我们顶层设计好了，实际上信鸽产业是一种朝阳产业。绝不是拿不到桌面上的那个少数人在那块赌博的这么一个场所，这是我们的一个目的。第二个呢，就是说还是要进一步完善规范俱乐部和工棚的这管理模式。那虽然放开市场，怎么能做到呢？管而不死，管不要把它管死，活而不乱，你不能搞活了就乱了，就是要有规矩，没有规矩不成方圆。协会的宗旨就是牢牢地维护会员的合法权益。刚刚提到一个顶层设计这个东西。中国大陆信鸽产业是属于中国信鸽协会一个直属管辖的。对对对对。那我们还是要中国信鸽协会那边做好一个顶层设计的规范，我们才能够去执行。地方的信鸽协会也在探讨这些东西。就是如果说全国解决不了的话，起码我们吉林省、我们长春市先做，先走一步，把顶层设计这个东西把它固定下来。固定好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呢在这个基础上发展我们的空间，包括。严格的规章制度啊，包括严格的细化管理啊。你看中国的足球现在已经市场化了，相信在不久的将来中国的信鸽也要走向市场。这个市场化绝不是就像我刚才说的把它管死，而是要管活。这活的就是一定要你在管而不断，这样一来呢它才能健康的可持续的这个发展。包括这个文明养鸽怎么样，这个社会主义我们中国大陆的叫200年的奋斗目标，信鸽这个事业怎么能社会发展同步的向前发展，这个也是一篇大文章。包括你文明养鸽，包括你的信鸽防疫，我们今后怎么做，什么重大的瘟疫、重大的自然灾害，我们这个信鸽怎么能把很自觉地把它应对下来，而不是束手无策。而且呢让广大这个信鸽爱好者感到很茫然，就是没章可循，没干啥。我们就在这些上，在理念上，在观念上，在规章制度上，在发展的这个空间上，怎么能把它进一步把它完善。听到包主席有提到一些很多未来的计划与展望，我相信他心中已经有很多的负案等待着去实行，等待这些计划完成。相信在未来这个计划的一个实施出来，作为一个全国一个模范，我们向这方面努力。我相信这个是争取向这方面努力，指日可待。包主席好像担任主席这个职务也有一段很长的时间，18年，担任18年时间了。我们也知道，好像包主席在会务上面的执行非常的成功的一个情况之下，在很早之前就有跟我们台湾的歌友接触过，在这几年当中，对台湾歌友有什么样一个建议？台湾的歌友啊，包括这个邱坤成啊、郑明吉啊，还有好多，他们都相继都来过长春，而且呢，我们对台湾的歌友。说句心里话，过去是很崇拜很羡慕台湾的歌友，养鸽子的理念、训鸽比赛鸽子的理念有好多呢，都比我们大陆尤其是北方这个意识都是超前的，没有理由 不, 不,
不向这个台湾歌手进行学习，这是说公道话。其中呢，台湾的歌友他们有几个歌友到我们长春来参加比赛，这个以后呢，他们的效果都非常好，都取得了好成绩。这个成绩绝对是在管理模式上，在管理理念上，绝对是比我们中国的大陆歌友，尤其是我们长春歌友，是超前的，是先进的。啊，这个我们确实应该是虚心的这样向他们学习。我就希望大陆的歌友，我们北方的歌友，能和台湾的歌友多交流、多融合、互相学习、共同启发。我们将来呢，就是要组织专业化信鸽爱好者的旅游团到台湾的宝岛去，欢迎进行这个访问交流。有两件事情吧，因为呢，就是说，据我掌握的情况，这个海峡，台湾这个海峡，当然你们这个地方这个地理位置啊，和这个方面有一定的局限性，但是我觉得这个海峡太残酷。你们这个叫残多少鱼？一整就是几十万鱼、几万鱼，最后残了这几十鱼，我觉得好像有点不太，我有点接受不了。这是再一个呢，就是台湾宝岛这个和大陆和我们这个歌友，咱们怎么能研究就是这个网鸽子这个事儿，现在也流行了，在我们这个中国。我非常讨厌这个东西，这个怎么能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呢？我也曾经领过这公安部门呐、啊，就是沿途啊去干啥，有人举报我们就抓。我们这个宁蔡县还是相对少一点，因为它平原，别光这个着急，别光牢骚，但是怎么样就是说把这个事情落实了，脚踏实地的就配合当地这个信鸽部门啊，配主管部门呐、啊、公安部门呐、啊、政法部门呐、啊，就一步一步把它消灭。我就是这么两点，是还一个希望呢，就是咱们。还是得多交流，就我们不了解你们，你们不了解我们，有好多事情就造成一些误解。所以说这次你们五洲这个杂志社来了以后呢，我们非常高兴，通过你们这个媒体宣传我们大陆，宣传我们北方的长春这个城市，我们确实是觉得这个求之不得的这么一件事。今天我们听包主席的一席话，我相信在大陆市场也好，台湾市场也好，我们都同样面临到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网鸽这个问题。相信我们日后会透过一些交流的活动，我们再来好好研究一下怎么去彻底解决这个问题。中国大陆的和台湾的信鸽爱好者，我们要像鸽子一样持之以恒，意志坚强，把我们这个信鸽的产业不断地发展壮大，要有信心，要坚持。没有这个一种坚强的意志和毅力啊，信鸽的管理工作搞不好，鸽子呢也飞不好。今天很感谢我们包主席以及李副主席郭共接受我们五洲赛鸽杂志的采访，让我们更进一步了解到大陆的一些赛鸽的文化。谢谢各位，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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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